看现在不是雨水季节的，这雨啊3天2头下，你说这前边啊好天，这会儿说阴雨天又阴过来了，这打着雷的，这一会儿啊这雨都过来，这后来雨都不会小了。这俺妈这房子这后头这磨磨杂杂的，我要给它拆下来，要不然你说这下着这雨，你说都进到那屋里了，我给它清理一下。啊，哎呀，这个地儿摘下呀，你说站不着。这样弄啊，那这水它都存在都淌了都啊，这都不堵水了。你说就想下大的嘛，赶紧回家吧，走，别就远脚了。哎呦妈，你说这夏天这天，我下就下这雨是吧？我下就下。哎呀，哎呀，这阴这样都是上回下雨阴的吧？啊，这个地儿也阴了，主要就是那点水淌不急了，阴过来了。出不去。啊，是的，这一拆都中了，这再下着雨，这水都跑了。可是啊，赶紧坐着歇吧嘛。行啊，一下大雨我都害怕。啊，可是不得我都说一下雨我都过来给你接我去，这样了我也放心了，你也不害怕了。可是啊，哎呦，反正是有个伴儿走。啊，对了，有个伴儿。一个伴儿，这不是一个嘚儿吗？啊，一个嘚儿。啊，给你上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